welcome to the Coronavirus Testing Centre. My name is Helen. How can I help you? Hello, good evening. I just want to track in a test result. You're waiting for your result? Yes. Right, okay. Just bear with me a minute. I'm just going to take your details. Okay. What's your name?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熊哥。现在我们开车去做冠状病毒的测试。对。前几天我不是一直咳嗽嘛，然后就是病情老是反复，心里有点担心，到底是不是中招了。最后还是决定去测试一下，这样让自己和家里人都放心一点。拍哪儿？就是这儿，它这边有个卡关卡。Yes, this is a swimming things. Why are we going to 看到那个人了没？哪儿？你就是坐在车里头，开到那儿过去，然后你不用下车，他就给你检测了。这有一个，看到没？整个这个停车场就是它的一个临时检验的这个检测点儿。如果你的车，你是开车过来的，或者是走路过来的都行。但如果开车过来的话，你还得必须提前把你的车牌号输进去，不然你进不了。看，就是我们是第4辆车。小鱼，马上就检查啦，紧不紧张 I said I don't want dangerous. I just want 检查什么？小西西一点都没有反应。他是不看的。看，是大兵来检测。哎，four people. Four people. Have you got 4 individual QR codes? Yes. Okay, if you bear with us a moment. When you pull forward a minute, my colleague will deal with it. 现在我们已经停在停车场任何一个随意的角落里头。刚才那个兵哥哥给了我们4份检测的包裹。打开包裹，里面有一份使用说明书，一张清洁棉布，一个样品瓶，一个棉签，一张回执单。完成取样后，将样品瓶放入这个透明袋中，但先不要封口，等门口的工作人员检查确认后，再一起放入这个蓝色的袋子里。取样之前，先用酒精消毒液清洗双手，然后擤一擤鼻涕，让鼻腔湿润。用包裹里配好的棉签，先在口腔扁桃体处取样，然后轻轻地在两侧刮动10秒。再用同一支棉签深入鼻腔最里面，轻轻搅动10到15秒。挺舒服的。注意，棉签不要触碰舌头、脸颊、牙齿或其他身体部位。取样完成后，将棉签垂直放入样品瓶中，拧断棉签，但不要留太长或过短。最后拧紧瓶盖，将样品瓶放入袋中。现在我们终于把所有的检测都做完了，4个袋子，我们一家4口的。这是挺受罪一个事儿，不过我个人觉得还是必须的。如果你觉得有疑似的症状，还是来做一个检测，才比较安全。将样品交给工作人员后，我们就回家了。据说最快当晚就能知道结果，打电话去咨询就行了。这就有了开头的那一幕。那今天的龙门阵就先摆到这里，我是熊哥。欲知后事如何，且听我下回分解。